小家伙，不知道你将来破壳而出，等待你的将会是什么样的命运？其实我也有点害怕，怕凤凰的宿命会在你的身上重演。 是又一世，被误解、被辜负、被背叛乃至被杀戮，真的很痛。但是每每想起曾经有过一段真情，就觉得。 一切都值得的。千机录的印记从来没想到千机录会因为这样的方式所解。从今。

自从魏业城主接管故城啊，咱们日子是越来越好过了。谁说不是呢？这么多年都没有战事，百姓们啊，吃得饱，穿得暖，这都多亏了魏城主。魏城主真是我们的大恩人。没错没错，真是个好城主啊！城主，怎么了？我好像…… 没事，继续巡视。走、嗯。<驾>娘，这么久没来看你，你不会生我的气吧？ 我刚刚看到魏烨了，他现在是个真正的男子汉了。顾城在他的治理之下，也恢复了往日的繁荣，就像爷爷跟父亲那会儿。哦，对了，我还去看了白鹿书院的同窗，可惜现在。 也就剩下明朗跟宝良了，我心里还是放不下那个人，所以我决定去找他。娘，放心，我以后会常来看您的。 姐姐是不是来看过你了？姐姐，你还活着。 惠智，现在你就是真正的凤凰了。倘若我将你忘记了，那不是我的本意。